下的家，你今天还好吗？无论有多少变化，请记得走回家。昨天对我说的话，今天还记得吗？那些句句关心话，都是对你的牵挂。遇见你，喜欢你，只想和你在一起。想见你，很想你，猜不透你的心意，我不想放弃。一个屋檐下说出真心话吗？你的眼神诉说牵挂，在我心里悄悄说我最爱家，这是我最想说的内心话。一个屋檐下，今天还好吗？别再流浪，眼泪流下，别再犹豫，天亮慢慢走回家，两人一起在那屋檐下。我看完互你。今日后早。兄弟，你讲是毋是昨昏互因某修理啊？哎呦，就疼啦，卖怕啦！哦，就疼，卖怕，拜托。骗我讲去加班，结果走去啉烧酒，你见着？我看你是活咧烧神呐！无啦，无会，你听我解说吼，就迄天拄好庆祝同事生日啊，我做主管的人无去敢会赢呢？你搁骗我哈！逐礼拜是拢爱啉烧酒，照明的人吼，恁工厂逐工拢遐尼侪人生日咯哈！好，以后莫去，拢莫去好不好？你搞过你酒抓！好，我酒抓。以后我若搁去啉烧酒，我就喝酒假死。拜托诶，你若要死好，就去互车弄死好啊！喝酒假死，假好命。哎，我问你啦，恁越南迄边敢是要找厂长？你哪知影？我知影，足济。哦，要派上去？着俊伟啊，伊上优秀啊。你是摕偌济好处啊？冤枉哦！我会选伊，是因为伊真正能力强，学历够完整，是做厂长上好的人选啊！我若无选伊，选别人，迄才是真正摕人好处。喂，你嘛是识迄个俊伟啊？敢毋是？伊着上优秀啊！迄个是有影优秀啦，毋过着真可惜，伊姓黄啊。喂，金秘书，我是新山部的李经理，当署长敢有伫？我有代志想要甲伊报告一下，敢会用请伊接电话？王大哥，这胡解师若是阁有无了解的所在，我拢会当解释互你听。这胡解师是无啥物问题啦。安尼，即马王太太迄边的想法是？我有转去甲伊考劝啊，伊即马态度有放较软啊，即马主要是讲看恁会当摕出偌济生意啦。是毋是王太太对赔的奖金也是有意见？王大哥，你会直接讲？既然你会当摕800万出来无安尼啦，
恁讲摕200万出来，斗1000万，生意一概做好少，我想伊就袂拒绝啦。这赔偿金的部分，起价真正足有诚意，也毋过一届加200万，真正是较济淡薄。代志已经拖遮尔久啊，人咧讲拗气拖病啊。王家这边嘛希望会当赶紧解决，吼，转去过正常的生活，所以才想讲斗1000万就好啊。啊，假使讲安尼恁阁要考虑吼，无恁就阁想看卖好啊。王大哥，我嘛希望王太太一家伙仔未来当有保障，所以1000万无问题。咱就安尼讲定，敢会用的？徐小姐是一个明理的人啊，既然讲吼，徐家这边愿意提出1000万，啊，王家这边嘛无啥物问题啊。安尼这何解书我阁订写一份，请你紧替我甲王太太约时间，赶紧甲何解书阁有赔偿金的部分处理好势。你放心，伊这边吼不会问题啦。啊，这个代志咱圆满解决，这是上好的啦。安尼何解书写好了后，我才传份两伊确认，我先送王大哥落去。好，王大哥，多谢你斗上啊！多谢你哦。应该来，多谢。顺行，多谢。这个代志总算是讲好啊。也毋过老实讲，我是感觉对方要求伤济。这1000万，毋但是帮助王太太因兜，嘛是帮助我甲阮兜，所以也是有价值的。对啦，友莲。咱继续做伙的代志，恁兜的人应该拢知影。我有甲阿妈讲啊，伊安怎讲？就有淡薄突然啊，所以真意外。是毋是对咱搁做伙有意见啊？无啦。你毋免骗我，咱做伙遮尔久，我阁无了解你哦。大概你若无老实讲，表情拢看得出来。我想，阁互大家一点仔时间。我知影要互大家改变对我的态度，无遮尔简单。既然咱已经决定要继续做伙，有啥物问题，咱就做伙解决。这礼拜阿嬷毋是要办主餐，我想要甲你做伙转去。我想要面对问题，无想要躲避。我要互大家知影，不管有偌困难，我拢会拍拼，甲大家好好斗阵。好，安尼咱就做伙面对。请入来。董事长，张总敢来啊？爸，有人坐啦。这份人事部编的首长人选名单，你敢有看过？看过啊，我嘛拄好想要找爸讨论这件代志。敢有啥物适合的人选？有2、3个，阁袂歹。也毋过我感觉二厂的副厂长黄俊伟，伊的经验济、资历阁完整，是目前上好的人选。俊伟我知影，伊毕业就入来咱兴华，嘛是公司的老员工啊。也毋过除了俊伟，敢有其他适合的人选？爸，你的意思是黄俊伟无适合？嘛毋是啦，我南厂的厂长是栽培管理人才真好的位。哎，我是感觉吼，是毋是互冠华一个机会？秘书，张总监是毋是伫董事长办公室？我有紧急的文件爱请伊签名。你来等一下，因当伫讨论代志。哦，我敢会当坐咧遐等？会当啊。好。冠华才拄入来公司呢，不管是资历还是经验，拢无符合厂长的候选资格。你安尼做，公司内底会有真侪人有意见。
其实我私底下问过真侪部门的主管，大家对冠华入来兴华以后的表现拢真肯定。拄则李经理搁靠我，伊嘛推荐冠华接厂长。参像伊做遐尼久的工厂主管，我安尼认为啊，安尼咱是毋是无应该感觉冠华无啥物能力？互伊去嘛，毋是袂用的啦。要毋过要做厂长，伊也是欠一个磨练。若甲黄俊伟比起来，我是感觉黄俊伟较适合。无要紧，最后决定互上去，也是开放互大家讨论。要毋过，我徛伫董事长甲张人爸的立场，是希望互冠华一个机会，互伊甲黄俊伟也阁有其他人选公平竞争者。好啦，我会考虑看卖。副经理，叶副经理，啊？你是中风还是中高啊？就一步讲话，就一步讲话。阿炳，到底什么代志啊？我秘密要甲你讲，什么秘密啊？天大的秘密！我拄才去董事长办公室，听到伊甲张总监伫咧讨论厂长的代志。啊，因安怎讲？我听到董事长讲，我徛伫董事长甲张人爸的立场，我希望会当互冠华一个机会。所以咧，所以，安尼拢听无？董事长讲要互你机会，就是要互你去越南做厂长啊！因敢真是会派我去？董事长讲是你，各部门主管上家讲是你，而且我听讲李经理嘛支持你去。安尼专兴华，还有想是你的对手啊！叶副经理，叶厂长，2年等你等来总公司，反正都直接做经理啊呢。时间哈，莫袂记你我这个 K 小弟哦。毋是啥物厂长啦，哎哟，也毋过你放心，我绝对袂甲你放袂记，咱做伙为公司打拼，做伙奋斗。也毋过这件代志，先莫讲出去啦，还是人事面令为主啊。好，就你知我知尔。今日中昼，我请你食饭。啊！多谢叶副经理，多谢阿兄。安尼我先来去无用啊。好，你无用。阿兄。好啊，1点仔就好啊，我等下啉酒醉要安怎？哎哟，无要紧啦，你家己厝内若是啉酒醉去困就好啊。袂用的啦，等下我洗碗，衫嘛未洗。哎哟，无洗也袂安怎啊？咱今仔日就好好享受一下。文玲，我敬你，我即届会当去越南哦，拢是你的功劳。来。来，文玲啊，妈妈敬你哈。妈妈杯。来，干杯！伊算啊，爸爸要去做厂长啊，是毋是足厉害啊？对啊，爸爸是上厉害。安尼你放假就坐飞轮机来找爸爸好无？好，耶，坐飞轮机。阮囝吼足够的啦，即马要去做厂长啊。吼，以后我出去吼，迄行路安尼，吼，加我有派头嘞。妈，刷落来吼，我就要吼在兴华骹步徛在，好好拍拼，莫互感觉吼我是靠母才会当入来。互阮妈甲阮太太去外口行路有风，讲着我就骄傲啦。真好，真好。以后我夜观看，就免搁去看别人的面色啊啦。文玲啊，
这2年哦，你就较辛苦。当我对越南回来，我做经理，我就带恁哦过好日子。来，敬咱美好的未来。来，干杯，干杯！干杯，干杯！哎，干嘛？哈？这礼拜？你有代志哦？无代志，无代志。就算有代志，我拢甲伊排开。无你摕手机来创啥？做笔记啊。敢讲你无啥物想要甲我交代？譬如讲，恁阿嬷介意啥物啊？恁阿一个故事写款啊？恁兜敢有啥物紧急的代志袂当讲的啊？或者是……你遮尔紧张创啥？敢若从来无见过女朋友的家长共款。讲老实话，无见过。真的假？其实吼，这是我头一届。你莫甲我笑啦！我毋是笑你，因为我甲你共款，嘛从来无见过男朋友的家长。你无算哦，因为顶届我已经见过恁妈。因为这是我的头一届，我当然无想要母害去啊。来啦，你甲我讲，我一条一条家记落来。你毋免遮尔紧张，你放心，阮兜的人虽然无亲像恁妈共款观念遐尼开放，但我其实拢真好斗阵。迄讲你着来甲大家食饭开讲，讲着开讲，有啥比你较厉害？你着发挥你的专长就好。开讲哦，开讲我无问题啊，开讲会，开讲会。伤紧张啊！我甲你讲哦，开讲分真侪种，有一寡宗教，譬如讲这种的拢袂当讲，你知影无？等下等。哎呦，妈，嘿，恁哪买遐尼侪物件啦？哎呦，哎呦，你今仔日毋是要甲冠华转去后头厝？安尼吼，啥物件拢无传，安尼空手转去哦，是去用笑呢。我吼就去买遮个物件，通互你赶转去啊。妈，你买遐尼济，一定开袂少钱哦。哎呦，开钱是小可代志啦，咱这礼数袂用无啊。即届吼，这个丢架吼，遮尔看重冠华，甲迄厂长遮尔重要的工课交互伊做，咱业界嘛袂用一点仔意思都无表示嘛哈。拢是一家伙啊，冠华若是有心要拍拼，阿姐当然互伊机会啊。哎呀，话是安尼讲无毋对啦，一家伙啊吼，嘛是爱讲咩咩角角啦。来啦，遮济啦。冠华吼，搁安怎讲嘛是竞赛啦。若讲较好听的吼是半主啦，若讲较歹听的是半个外人。伊哪有法度吼，甲恁大兄比？你着会趁即个机会，替伊吼加讲淡薄好话，知影无？知影，我拢有啦。对啦，搁再讲啦，你嘛毋是张家亲生啊，无亲像恁大姊吼，即马搁伫个公司做主管，你咧？啥物拢无，因吼较袂记你啦哈。妈，你莫想遐尼济啦。自细汉到大汉，我阿嬷甲我阿姐拢足疼我呀。哎呦，讲是安尼讲啦，若是去拄着利害关系吼，大家也是拍算甲足清楚的啦。你着要趁这个时阵，替冠华加争取一寡利益，嘛是在保护你家己啦，知无？知。好啦，你紧甲冠华叫起来啦，叫伊传呢，今仔日预算我顾哈，恁阿某转去就好啊哈。多谢妈，安尼我来叫冠华。好，你去，我搁轻轻的。阿妈，阮转来啊！哎呀，阿嬷，阿姨，这保健食品是要互恁食的。人转来食饭就好啊，搁早食物件创啥啦？这拢是阮大家为大家准备的啦。安尼哦，歹势呢，互恁大家开钱啦。转去吼，再甲恁妈讲一声多谢哈。文玲啊，来，甲阿妈做伙煮菜啦。好，替我摕去放伊。冠华，恁来啊！大哥，大哥，即个
多谢你甲阿姐这样相信我，我一定尽全力。你讲的是什么代志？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你在身。别再犹豫，天亮慢慢走回家，两人一起在屋檐下。冠华，你来啊，大哥。大哥，这个多谢你甲阿姐这样相信我，我一定尽全力。你讲的是什么代志啊？越南厂的厂长啊，大哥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好好管理越南厂。冠华，我知影你真拍拼争取，要毋过这件代志，阮还未做出决定啊。对啦，有莲啊，你去迄个餐厅吼，甲阿爸订的菜吼，拢摕转来。哦好。大哥，冠华，大家自餐莫讲公事，后礼拜一我去公司才找你讲。哦，安尼咱去公司才去讲。还未做决定，敢讲毋是我？冠华，啉果汁。文莲，拄则大哥讲越南厂的厂长还未做决定，这句话什么意思？我唔知影，你毋是讲确定啊？我听人讲是确定啊，敢讲有变化？你先莫着急啦，等下找机会再去问阿姐。哦，来啉果汁，我去倒沙缸。阿姐，放假过来看公文哦。伫公司无做完的，就摕倒来处理。哦，这是阮妈买的一寡保健食品，阁有叶黄素。那好意思互亲破费啦？袂啦，这小可钱尔啦。阿姐的健康才是上重要的。哦，来，你坐啊。最近伫公司敢有顺利？哦，我拄完成新运动的山林配置计划，我为着这个计划书吼，几落暗哦，拢困袂去啊。哪想吼，哪做，就想讲安怎做才会当做到上好，对公司上有利。只要你用心吼，大家拢会看出眼来啦。我知影我来兴华吼，各方面哦，拢是终身学习的。阿姐，你放心，我绝对袂害长甲无面子。阿姐，迄个越南厂的厂长，毋知影你敢有拍算派上去？也未做最后的决定。听文玲讲，你嘛真想要去哦？无啦，我伫倒位做代志，拢共款啊。某甲囡仔拢伫遮，我一个人过去，我嘛袂放心啊。拢嘛是文玲啦，伊无亲像大哥大姊拢咧兴华上班，伊感觉吼，我应该加付出一寡，为阿姐吼加分担一寡。伊定定甲我讲，阿姐遮尔注重我绝对袂当互阿姐失望，爱甲公司的责任打落来。这件代志我已经交代有莲啊，会甲你当作人选。哦，阿姐，你交代大哥啊？安怎想？我之前要来兴华上班的时阵，大哥伊嘛有意见，我是惊伊对我有成见。万华，甲你当作人选，就是对你特别通用啊。我相信伫这件代志，有莲一定会公平处理，而且真侪主管拢来替你讲好话，你应该对家己较有信心嘞。多谢阿姐。今日真到？一定爱啊，因为要甲恁兜的人食饭。也毋过，恁兜的店足大的吼。
这以前是旧工厂，后来工厂迁走，平常时就干来厝头的人伫的，所以看起来较开阔。哦，安尼哦。礼物咧？对，差一点袂记，伫后头。我替你摕。好。恁头人真济哦。袂啊，无算济。我甲每一个人拢传一个礼物，意思一个，安尼才会当表现你的心意啊。嘛对啦。来，这是要互阿嬷的，这是互七个，这是互邱明峰的，周明峰。这是互阮阿兄甲阮小弟的。这两个我家己摕，这是要互阮小妹甲妹婿。又搁一个小妹，要毋过伊绝对袂回来，我就无传啊。啊。你毋免紧张，我知影你一定记袂掉啥是啥，你放心，我会 carry 你。啊哈哈。呀。啊。阿嬷啊，是。阮回来啊！哎，大姐才来，你又回来啊！来看嘛，来看嘛，看。你好，嗨，嗨。文琪啊，你讲这是你新的男朋友哦，啊，唔紧甲大家介绍一下。你叫我友和，友和，这位是阮阿嬷。哎，阿嬷你好。啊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哦，来，阿嬷。哎呦，是点么心意？哎呦，歹势啦，人来咁我那就可以叫我买做遐侪物件啦。开收啦。这啥吼？友和讲头一届来一定要有礼数，所以甲每一个人拢传一份礼物。我嘛有呢。这位是这位是明芳阿姨。哦，明芳阿姨你好。哦，来，明芳阿姨，这是点么心意？多谢。欢迎你来。多谢多谢。这是陈文玲，阮小妹。你甲叶关怀礼物伫我遮。多谢。我阿姊伫咧群主讲要带男朋友转来，我都足期待的呢。本人足缘投的呢，欢迎你哦。多谢。叶关怀咧？哦，刚刚伊阁无转来。有啦有啦，在楼顶甲阿姐哎呦，讲话。这恁等下才讲，甚至你摕过来身躯边啊，哇！嘿，有你啦，你足无规矩的呢，人客伫遮无礼貌。阿嬷，我安尼才有礼貌，人准备礼物，我就要赶紧收起来，安尼开钱才有面子啊。未来之父你好，我是张友丽，张家小宝贝，佫叫兴华金孙。哦，是我想要伫的公仔，嘿，大姊，就知影你上好啊！多谢未来之父。丢人呢？啊，有人哦，我叫伊去餐厅甲我摕菜啦，伊两要就转来啊。哦，迄个白牌哦，哇，足粗的，目睭足大蕊的，耳仔足大，足缘投的。好啊啦，你莫安尼掠人近近看，安尼甲人惊着。哎呦，歹势啦，头一个见面啦，愈看愈过水咧。来，坐啦，坐啦，坐啦，好，多谢多谢，菜推登来啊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。一个屋檐下，今天还好吗？在流浪，眼泪流下。好，多谢多谢，菜推登来。阿妈，美凤阿姨，大家好。有人大兄，来。我今日来拜访，大家拢有礼物，你嘛有？哦，多谢，互你破费啊！袂啦，这应该是素行。素行你好，我叫友和。友和你好，我是慧敏。你好。上正伊会来啊！即摆是啥物情形啊？阿兄来香港甲带倒来。阿妈，慧敏喺群组看到大家要聚餐，想讲来看大家，歹势，无事先甲你讲。阿妈，我有加买一碗菜，惊大家食无够，这敢要先摕去灶骹。歹势，你小坐一下，马上等你食饭啊！好，多谢。徛咧创啥？去坐。坐啊！坐一个，等下就食饭啊！哇，这公仔足赞呢！有咧，我把菜摕去灶骹。
啊，好好。阿嬷，菜可以食个袂用的。我来斗3工，安尼较紧啦。哎，你是人客呢，哪会好意思和你斗3工？妈，我先去后壁甲衫收收的啦。好啊。阿嬷，我知影阮爸进前做一寡毋对的代志，我代替伊甲你回失礼。你是专工来甲我回失礼的哦。我进前毋是甲你讲过啊，过去的代志就互伊过去，我无想要阁讲啊。我来是想要甲你讲，我甲友莲阁做伙啊。所以，你今仔日来是专工要问我的意见，我即摆当甲你讲，我反对。我已经替友莲安排相亲的对象啊，伊敢拢无甲你讲？我甲友莲做伙10几年啊，阮拢无法度放下对方，阮阁想要试看卖啊。你敢会阁互我一个机会？你敢拢毋捌想过啊？你甲友莲为什么会分手啊？是因为你的爸母无同意。自从你开始选举了后，一切拢变啦。念的是你甲你的助理两个传暧昧，互新闻安尼报；也若无，就是你甲友莲两个人在假分手，代志安尼一件过一件。阮张家嘛是咧做大事业的，阮的生活真简单真单纯。为啥恁母政治的人，哪会遮尔复杂啊？我即马无要继续选啊！你讲的代志嘛袂阁发生啊！安尼恁爸母咧，因敢会答应你莫阁选啊？你是因的高查某囝呢，你敢毋免参考因的意见？阮妈嘛同意我甲友莲继续交往，伊会说服阮爸。你拄则讲的代志会慢慢去解决的。恁遮母政治的人吼，一支喙拢照搞讲的，做会到也是做袂到。我唔知咧。阿妈，你无介意回民母政治，伊嘛退选啊，以后这个代志拢袂阁发生啊。敢会阁互阮一个机会？阿妈，我即马敢若想要好好经营甲友莲的感情，一切拢以伊为主，我会用行动证明互你看的。恁先莫倒来食啦，踮咧遮我袂晓做代志。咱是甲买顿来菜，摕盘仔底啦。我问一下吼，这位是？哦，阮儿子。哦，我有听你阿姊讲，伊今仔日袂转来，对无？伊毋若今日袂来，伊一般拢袂来。啊？为什么啊？这是一个讲来话头长的故事，你还是莫知影较好。好，安尼，这位是？哦，阮妈。啊，是阿伯的第一个太太。毋是第一个，是第二个。明华阿姨是第三个。我甲你解释一下，大姊、三姊，还有我是第二个生，阿兄甲二姊是第一个生，阮妈是生大姊甲三姊，后来才甲阮爸结婚。好，安尼我有听恁阿姊讲，这个友莲大兄甲伊是无血关系的兄妹对无？无毋对，你只要会记这个家，只有我上特别，甲大家拢有血缘关系，安尼就对啊。安尼这张呢？这张看起来就亲像是伫恁儿子的婚礼翕的。是婚礼无对，也毋过毋是真正结婚啦。啊？这
这个是一个讲来话头长的故事，你还是先莫知影会较好。叶冠华是伫楼顶甲阿是讲啥？哪会讲遮尔久啊？无啦，就是讲一寡公司啦。讲公司，安尼哪会无厝啊较丢脸？三姐夫，甲你介绍者，伊是大姐的男朋友，毛友豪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叶冠华。你拄则甲阿一伫讨论啥？哪会讲遮尔久？无啦，就工厂内底。我拄则落来时有听到阮爸讲，要甲三师傅调去越南做厂长呢。阮哪毋知即件代志？我看过厂长候选名单，顶头无你啊。冠华伊想要拼看卖，所以甲阿姐争取这个机会，阿爷嘛知影。无啦，我想讲机会难得啊。就争取看卖啊！假使哦，我去做越南厂的厂长，我一定会管理了真好啦。到时阵哦，你甲大兄就轻松啊，对吧？你才来兴华偌久，讲能力讲经历，无一项甲人会比的，是要安怎做厂长？阿姐会互冠华去工厂上班，就是想要栽培伊嘛。伊嘛想要出去试看卖，合适一个。栽培伊是阿姊讲的，也是你两个家己想的。我要找阿姊。丢人，你嘛做回来。冠华是家己人。文玲嘛希望会当出去磨练，所以我就想要回伊一个机会。也毋过厂长毋是一个当模糊的位，伊叶冠华即卖能力，伊根本担袂起。我颠倒感觉回出去食苦嘛袂歹啊，而且我只是爱幼莲先家放入去候选名单，也未做决定啊。叶冠华各项条件拢无够，敢若上基本的年资这项就无符合，伊连甲别人竞争的资格拢无。阿姊。你是安怎要一直安尼讲冠华？伊伫个公司都会得失着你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遇见你，喜欢你，想和你在一起。叶冠华各项条件拢无够，敢若上基本的年资这项就无符合，伊连甲别人竞争的资格拢无。阿姊。你是安怎要一直安尼讲冠华？伊伫个公司都会得失着你。阮伫个讲公司，甲伊跟我得失我无关系。安尼你是安怎不互伊甲别人讲白竞争？叶冠华伫个胖子也无任何的经历，伫个公司嘛无任何的成绩，互伊入去名单，才叫做无公平竞争。伊就是想要有成绩，才想要出去的。而且阿姐甲阿兄拢话伊互伊机会提拔伊，是安怎干那你因为成绩就反对伊？提拔伊？但问你，你是无头前是安怎？当初若毋是你安伫外口学白来，阿姊敢会互伊即款能力的兴华？会做副经理已经对伊真客气啊！文琪好啊，莫阁讲啊！你为什么阁要讲这件代志啊？我已经讲足侪摆啊，冠华伊已经改啊，你是安怎都是毋相信？文玲，这个代志还未决定，阮阁在讨论。好啊，我做回来讨论啊。但文玲，兴华的代志你也毋捌啦，你莫无你触脑好无？我无你触脑，所以你讲的就有道理是无？好啊好啊，莫冤啊！幼莲，你的想法呢？爸，我感觉文琪反对嘛，毋是无道理。兴华即马是爱做好专业管理重要时期，咱袂当互别人感觉兴华就只是家族企业，安尼对公司的发展无健康。阿兄，你哪安尼讲？本来毋是拢讲好啊？是毋是因为伊几句话你都想要反悔？你看，搁来啊！大家就事论事，你着硬要人照你的意思做，你才无叫无你出了是啥？陈文琪，你是看阮眼无顺眼，还是看我这个小妹无顺眼啊？文玲，你若只无这个意思。阿姐，你免替伊讲话，咱今日共话讲清楚。伫咧厝内，每一个人都足尊重我，
就干那你，表面上敢若足关心我，足替我设想的，实际上你为心肝来看袂起我。我出意见，你就讲我无你处闹；我关心公司，你就讲我啥物拢唔捌。规家伙仔就干那你这个亲阿姊安尼甲我讲话呢？哎，别人的阿姊是甲小妹当做宝贝，你是一直讲我无好气嫌我呢？你就真是啥物拢唔捌啦，无奈何楼骹迄个唔食人撇甲戆戆说啊！你这个小妹太连向真心为你好拢分袂清楚。你真心为我好，真心为我好，你是想要表现你家己外高才对。飞伫地你的心内，我就是戆无才调。我大学毕业就嫁人，我无才调是我家己，所以你看袂起我，你嘛看袂起我的翁婿，我无需要你这种看袂起别人的阿姊。文玲，文玲，甲家己的小妹都袂当好好讲话是无？是无想要好好讲的。我先落去看者。阿妈是咧，阮要先转去啊。是安怎啊？冠华，行。安怎？无顺利哦。文玲，你莫安尼，有啥物代志吃饱才讲讲。唔免，阮袂食。哎哟，你若话走就走啦，什么代志甲阿妈讲哈？阿妈是咧。哎无，你即马就走是啥物意思？无啥物意思啊，这顿饭我食袂落去啊，我无想要伫咧遮，互大家感觉你较敖。你话甲我讲清楚，我袂互叶冠华做厂长是因为无才调，我是就事论事呢。我的阿无遐尼歹，这个家对你上优秀，你是优秀的天鹅，我是生了足歹阿妹啊，你满意啊好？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啦？又好啊，歹势，无好好交代，我先送回面回去。拜拜。拜拜。歹势啦。啊，拄则恁家囝电话吼。是有惊着，我实在想袂到，原来大家庭是安尼过生活，我有淡薄唔知要安怎。其实阮兜平常是毋是安尼，今日拄好你看到阮上热烈的时阵，算你好运啦。阮兜的人只要拄到代志，拢是直接冤家，外头就好好。其实你嘛毋免甲伊当做是伫咧冤家，就甲伊当做大声交换意见就好啊。哦，有反省啦。嘛对，迄种气氛谁食会落？无咱去食物件。啊，唔免啦，我想到公司还有代志啦，无我先转去处理好啊。好，安尼我先送你等下。好。哎呦，转来哦。好。啊，你两个是安怎？安尼摇头夹面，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文玲大姊啦，厂里的位置吼，可能无啊。哈？啊，毋是拢讲好啊？恁大姊是安怎啦？阮冠华是当然毋好啦。是我这做小妹受过失败的人，连家己阿姊拢不爱支持我，是我拖累着冠华，是的。会死的有啥物路用啦哈？你爱想办法啦！我早就知影啦哈，厂家吼看袂起阮冠华，哪有可能安尼无代无志就生起来做厂长啦？因吼是咧糟蹋伊啦。好啊啦妈，你唔知影头，唔知影尾，要安尼细细念啦。文玲就是为着我才甲因大姊冤家啊。哎哟，因两个姊妹啊冤家吼，因是咧搬戏，互你看，你知无哈？因厂家就是安尼啦，先甲你安尼烧圆圆啊，然后佮洗嘴巴啦，吼，因是看袂起啊业家啦。啊，你毋是甲我讲啊足好听的哈？嫁来阮兜也就是阮业界的人，我为着要互你转去后头厝面子吼，我是安尼开足侪钱要破手，互你赶转去，啊，结果咧好啦妈，你要紧遐钱吼，我互你啦，你看偌济啊？安尼有够无？拢互你啦，莫讲骂阮某啊！哎呦，真
真正是吼，我是好心叫雷针啦，了恁阿某的代志我无爱管啦。恁翁无法度做厂长，是因为伊资格无够，毋是因为我看袂起小。拜伊上摆的时阵，我去公司找阿姐，毋管安怎，我一定互你做厂长。敢袂当请你，互冠华一个机会，互伊甲大家公平竞争？要毋过破例，敢无问题？破例就破例啦。礼物你敢收着啊？我就是要看你穿起来的模样呢。你穿这好的模样，我嘛感觉足水的。江家庭，有你的报告。灰白色墙面，画了几朵笑脸。当你卸下帽线，回到这房间，以前的以前都开始怀念。从一个屋檐，心里几种语言。当你在我们前像不存走远，过去都时过境迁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你在身边，去听了像候鸟咖啡的在演，终究还是回到